耶，你果然还嘴角，还板正上，你信不信？老子往地下一睡，你房子添了个转转。啊！嗨，我说，你开的车吧？哪个叫你的？走了，嘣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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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个锤子嘣儿！喂！哎，你这个老太爷，这个路在你非要走当中，你走边边嘛。我打喇叭是提醒你为安全着想啊，老太爷。啥子啊？啥对我好啊？你个本儿本的把我吓到了，晓得吧？你啥子是安全不安全？你就知道装逼，在我这边装逼，没西西买的几个车噻。好好，老太爷，我错了，我不该打喇叭，我给赔礼道歉，对不起。对了，这个态度就对了嘛。年轻人低调点儿，不要本儿本儿的，你就允许哪个下哪个啊？想摆啥想摆？对，老太爷说的非常对，你说的完全正确。我跟你说，我是现在脾气好，那叫脾气，我地下一睡，我跟你说，你少到10万你跑不脱。晓得，我错了，老太爷，那莫书记走了哈。走，你慢慢走哈。不要本儿那边，注意点，低调点，听到没有？开个车不得了，本儿个锤子本儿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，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哈，这个人开车不打喇叭，差点把老子撞到！下来，给我东西，快点下来！老太爷，又啷个子的嘛？耶，又是个眼睛，耶，你个屌嘛！是哪个教的？哪个老师教的啊？开车不打喇叭噻，你差点把老子撞了！哎，老太爷，没对哟。那会儿我跟到你后头打个喇叭呀，你要闹说我不对；这会儿我跟到你后头悄咪咪的不打喇叭，也说我不对。耶，你果然还嘴角，还板正上，你信不信？老子往地下一睡，你房子添了个转转。耶，老东西，啥意思啊？想碰瓷啊？我打喇叭不对，不打喇叭也不对。耶，你这个典型的就是坏人变老了啊！你还想碰我的瓷，还想我？老子这点不给点颜色看看，不给点那是汤货，你不晓得我的厉害？来碰瓷，来碰我，来碰我，来碰！碰噻！啊，大哥，不对啊！你把我穿了，老子告你，要赔钱！你还告我啊？这个老东西听清楚哈，这单我都打听好了的，没得监控。你敢碰我的瓷，敢我被弄起办事，我被入人糟坑头啊！这单没得监控噻，那算了嘛，那你走嘛，我不去了。走，我往哪走？我这人可能是起来早了，除他们挨2刀骂，你不赔偿我损失哦？那你刚才打我来的啊？还打起来的，我还要打？我赔，搞快点！看嘛，我这不是只100块钱，你100块钱也拿来。老东西，我跟你说哈，那个老的嘛，你要落脚嘛，走马路嘛，你看车嘛，走边边嘛，那中间不是你走的，记到讲啊。晓得了，让开。晓得。哎，这被他骂的是啷个起的？还叫他打一单，还把我钱扣了。幸好他不晓得我是砍8千了，我这本儿还有8000块钱。哎呦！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